你若看到吼，要是前人拔河光，你赶快加一就对了啦。 不管钓什么鱼，你要知道那种鱼的习性，你知道它的习性，你就很好搞它。你在钓黑猴、红猴的时候，为什么叫它起床？那种鱼都躲在沙地、泥地、烂泥巴地、石头边边，然后有障碍物、有的没的地方，然后它是躲在下面。就像我讲的，我只是钓在那边，扣。为什么要扣？扣就是要叫它起来。只要有那种会出声音的。 春鸡啊、拍头啊、乌鳌、红鳌的，咕，回心那这种，它就是要有声音去引诱它，因为伊咧食物件嘛，咕，所以你就是铁条去咕，起来，懂我讲意思吗？啊，如果确定有的时候，钓小的跟钓大的就不一样了，钓小的你就是要控制在那边等它。 然后钓大的，你就要看它是在上面还是在下面。就是来吃的时候，它如果在上面，你就要拉高；在下面，你就要放下去。所以你没办法去感觉到它吃你哪边的时候，你就没办法熬了。所以你有没有看到我们那一天很多人一直吃上来都没饵了，一只也没有。 就是他吃哪里，他自己也不知道。你不知道他吃哪里的时候，你怎么凹他？吃了就走了啊，那就是重点啊。所以我跟很多新手讲，家里的拼照，进的越久，不是领的越多了。所有的鱼都这样的。啊，唯一会让你安全过关的就是运气很好。 你做的方法刚好是鱼的那个地方，你就可以多钓了好几只。可是你第二点，你注意去看，有办法一竿全满的6只、7只、8只都是固定的。为什么？他知道鱼吃在哪边，他要把其他没有吃到的送到他那个泳程。啊，你不知道的人，他就只能评估哦，我运气较好，救起来，伊就是食在顶悬。 就是顶悬几门有食到，下骹几门有食到，伊无法度头甲尾拢有。啊，头甲尾拢有，就是上面几只，下面几只，中间可能掉了。它其实不是没有吃到，是吃到了，可是在那个过程，你在找鱼的过程，它脱钩了。所以在找鱼的过程很重要，你要控制在鱼不会掉，又有鱼来捕。干你娘嘿！白鱼也钓了哈，袂歹，你这个串长嘞，干嘛呢哈？